5月24号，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国际事务部主任费舍尔在国际证券协会理事会年度大会上，就解决中港审计透明度不足问题发表了主题讲话。费舍尔说，尽管美中监管机构的审计协议磋商有一定进展，但一些重大问题仍然没能解决。他强调，现在距离美中对中概股做出是否遵守相关法律的最后期限只剩几个月时间。美国前总统川普签署的外国公司问责法规定，如果外国公司的审计底稿连续3年不能成交上市公司会计监督委员会审核，将会被强制退市。去年底，国会两院通过了立法，将3年的期限缩短至2年。在加速时间表下，近200家在美上市的中国公司最快可能会从2023年3月起被强制退市。相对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官员对达成协议的谨慎态度，中共证监会25号的声明却表示，磋商进展总体顺利。中共此前也多次积极回应谈判进程。证监会副主席方星海4月份在波奥论坛上就表示，相信不久后能达成合作协议。5月17号，副总理刘鹤重申支持相关企业在境外上市。悉尼科技大学中国问题专家冯崇义教授认为，美国华尔街和中共有深度的利益勾兑，北京与及对方快刀斩烂麻时的脱钩可能性不大，所以回应偏向乐观。华尔街是支持中共，在美国支持中共最主要的力量。退市我就讲是一，它是还是有回旋余地的，就是因为这个华尔街美国的这个资本很多，这个财团损失很大，那中国的很多企业也损失很大，所以他们这里还有勾兑和回旋的空间。台湾总体经济学者吴家龙则持悲观态度，他认为中概股退市将会是大概率事件。美国要切断你从中美国资本市场拿到资金，其实也是在阻止外面的企业把技术带进中国，这个才是关键。所以美国一定会那个一步一步落实这个中概股退市。你要达成协议的话，就只能全部接受美方的要求，但是中共不可能接受美方的要求，所以最后一定是个退市。费舍尔强调，即使现在就达成协议也只是第一步，因为上市公司会计监督委员会仍需获得北京的充分合作和同意，以便在11月前完成对审计文件的实地查阅，以决定相关中国公司是否满足法律要求。考虑到中共极端防疫、关闭国际边境和城市封控措施，美方的实地检查时间表也很可能会被推迟。2002年开始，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要求所有上市公司的审计情况必须接受上市公司会计监督委员会检查，但随后20年来，中共一直以国家安全为由拒绝美方检查中概股的审计底稿。中共对国家安全的模糊定义被认为是造成僵局的主因。《华尔街日报》称，审查的范围和深度是前几轮会谈的争议问题。2016年进行的试点中，中共曾提交大量修改过的审计文件，还禁止美国上市公司会计监督委员会访问包括阿里巴巴在内的高市值中概股公司记录。美国上市公司会计监督委员会最新声明强调，无法执行的协议将不符合美国法律，必须不受限制地挑选审计机构和中概股进行检查。你如果可以达成协议的话，你一开始就可以接受美方的要求，跟比较其他国家一体看待嘛。你现在美国给你特殊待遇，然后你还跟美国叫板，对不对？中国的经济没有转型成市场经济，还是权力本位、权力监管的一个经济。中共这种以权力为本位的老大哥的心态不改的话，那美国不跟他玩的嘛，所以不会谈成协议。爱金港波律师事务所合伙人威廉斯说，时间不等人，除非北京表现出更大的灵活性，否则部分或全部中概股退市不可避免。目前有约150家在美上市中国公司被列入了退市风险名单，占所有中概股的半数。